伊朗是个怎样的国家呢？说实话，伊朗真的不太好聊，因为这可是一个相当抽象又神奇的国家了。你说它保守吧，它有举世闻名的临时夫妻制度；你说它开放吧，大街上的女性又必须要戴头巾，甚至在奥运会上，女运动员只是露个脚踝，都得被他们打上马赛克。你说这个国家没钱吧？人家的石油储备可是全球第3，曾经是亚洲4大经济体之一，号称中东一哥，首都德黑兰，人送外号东方巴黎。但你要说它富吧，全国超过1半的人口都生活在贫困线以下，人均国内生产总值只比正在打仗的乌克兰高一点。你要说它先进吧，它连最基本的城市供电都保证不了。但你要说它落后吧，它在中东拥有最厉害的导弹系统，还是中东地区唯一一个拥有完整工业体系的国家，小到螺丝钉，大到无人机导弹都能自己捣鼓。你要说他怂呢，他又是抵抗之狐的带头老大，是很多武装势力的背后大哥，黎巴嫩真主党、也门胡塞武装、伊拉克什叶派民兵，不少让美国和以色列头疼的势力背后都有他的身影。江湖人送外号中东旗手。但你要说他刚呢，他动不动就给你表演一下升降国旗，再对人家发动一波不痛不痒的打击，发射一波无人机导弹，赶紧通过第3方传话解释一下，我打完了，咱俩扯平了，你别还手，你得让我面子上过得去。最矛盾纠结的是，这个国家虽然是个神权国家，却有一套比较完整的民主选举制度，而伊朗的主体民族是波斯族，但真正掌权的却是阿塞拜疆族。像这种少数民族统治多数民族的情况，在古今中外的历史上并不少见。辽、金、元、清强悍的蒙古帝国，雅利安人统治的印度，结果都不尽人意。大家好，我是微笑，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个既反美又亲美，想拥核又契合，时而软弱，时而强硬的伊朗到底是个什么样的国家？说到伊朗这个国家，那是真正的文明古国，有着5000多年的历史，跟咱们华夏、印度、巴比伦那都是称兄道弟级别的。最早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人叫埃兰人，并且他们在2700多年前就建立了国家。随着时间的推移，黑海附近的游牧民族雅利安人一个没留神就溜达到了伊朗，跟当地的土著进行了融合，形成了现在波斯的主体。还有一部分雅利安兄弟觉得没溜达够，继续南下，一不小心又把古印度文明给灭了，成了现在印度的高种姓，就是婆罗门、刹帝利这些。还有另一帮人溜达到了现在的东欧，成了战斗民族斯拉夫人的老祖宗。所以光从外表上很难分辨出来伊朗人、印度高种姓还有斯拉夫人，因为这哥仨原本是一家，在根上都是印欧语系的老铁。时间到了公元7世纪，在两河流域，就是现在的伊拉克、叙利亚那一带，亚述人觉醒了战斗的血脉，一路平推了埃兰和以色列，又一溜烟打到了埃及，建立了世界上第一个军国主义国家亚述帝国。但这个亚述帝国只存在了200多年，因为什么呢？咱们都说了，它是军国主义国家，不打仗怎么能叫军国主义呢？所以他们的国王常年在外征战，这就导致他的妻子常年整年的闲着，天天这么闲着也不行啊，换谁来也受不了啊。于是她联合新巴比伦人，把她丈夫的亚述帝国和她娘家的势力平分了，建立了 MD 王国。而新巴比伦人回头一看，以色列人在那儿装的人模人样的，一生气就把他们变成了奴隶，这就是著名的巴比伦之囚。时间又到了公元前6世纪，咱们这个时候已经进入到了春秋战国。当时米底国王忽然有一天做了一个噩梦，梦见自己的外孙居鲁士要杀掉自己，这给老国王吓得一激灵，本着宁可错杀也不放过的原则，赶紧派人去杀掉自己的外孙。但没想到走漏了消息，小居鲁士一听，我老爷是不是有啥大病，因为做了个梦就要弄死我，于是本着先下手为强后下手遭殃的原则，先干翻了自己的老爷。这个波斯阿契美尼德王朝就是因为这个事儿建立的。这个时候这边只剩下了巴比伦人、同文同种的阿拉伯人和犹太人，他们这个时候只能在沙漠深处放骆驼当2道贩子。但这个并不重要，等到了公元前550年，波斯帝国又出现了一个狠人，叫大流士一世，后称万国之王。在他的带领下，波斯帝国又征服了新巴比伦和吕底亚王国，成为了历史上第一个横跨欧亚非3洲的超级大国。当时波斯人的地盘东边能到印度，西边能到埃及，北边到黑海和高加索地区，南边到波斯湾、伊拉克、阿富汗，还有各种斯坦。
那都是波斯人留下的地盘。所以你现在看中亚那一带的文化为啥有点像，根源就在这儿。波斯人看阿富汗人，大概就像咱们看南方人吃甜豆腐脑，都是同一个东西，就是这味道不太对劲。再强大的帝国也扛不住盛极而衰的铁律。200多年后，古希腊那边出了个狠人，名叫亚历山大。这小伙子带着马其顿方阵一路猛冲，硬是把庞大的波斯帝国给打垮了，一直打到了印度，建立了马其顿帝国。但是亚历山大没啥福气，30多岁就去世了。他哪能想到自己正值壮年就上了天堂，所以也没提前立个继承人什么的。强大的亚历山大帝国就此分裂了。伊朗这块地方就自己独立出去了，叫做塞琉古王朝。但这事儿就让本地的波斯贵族有点不高兴了，觉得你们希腊人是外来户。在公元前3世纪中期，伊朗北部的帕提亚人崛起了，推翻了塞琉古王朝，建立了帕提亚帝国，也叫安息帝国。这个时期，他和咱们的汉朝通过丝绸之路有了联系，张骞通西域那会儿还打过交道。同时期，左边的罗马帝国也崛起了，两头是3天2头都打仗。著名的克拉苏之死，罗马前3巨头之一，就是帕提亚骑兵的杰作。但这个帕提亚王国后期表现确实不太行，光是首都泰西封就被罗马人前前后后占领了3次，简直成了罗马人常来常往的打卡圣地。这个时候，另一伙当地的波斯贵族一看这情况，觉得你这实力也太弱了，我实在跟你丢不起这个人。这个人在公元24年就在内部发动了宫廷政变，建立了一个新的波斯王朝，叫做萨珊王朝，历史上称为波斯第2帝国。拜火教就是在这个时期发展壮大起来的。这个宗教后来沿着丝绸之路传到了中国，就变成了我们非常熟悉的明教了，就是《倚天屠龙记》里那个乾坤大挪移、轻易福王什么的，那都有这种绝世武功了，罗马帝国自然就不是对手了。先是给罗马帝国打到分裂，紧接着又继续跟西罗马死磕。就在这个神仙打架的时候，公元622年，中东的土著阿拉伯人只能给2个帝国弄点香料、土特产赚点差价，而犹太人被罗马人打得太惨了，开启了新的副本《流浪地球》。但犹太人的信仰比较有意思，他是上帝唯一的神，造出了亚当和夏娃，然后又给人类带来了原罪。这个信仰还有一个变种叫基督教，随后传播到了欧洲，迅速成为了罗马的国教。没想到这个时候，阿拉伯人的一个贸易城叫麦加，又出现了一位大神，名叫穆罕默德。他早年做2道贩子的时候，去过犹太教的圣城耶路撒冷，所以他回去以后就说，我也得到了启示，我也是那个唯一神的使者。后来他利用自己的宗教力量，很快就把阿拉伯各个松散的部落整合到了一起，这就是著名的伊斯兰教。等他站稳脚跟，就对萨珊和西罗马帝国说，你俩赶紧的，能不能分出个胜负了？都耽误我做生意了。不行，我让你俩看看什么叫真正的打仗吧。一激动，给他俩都灭了，建立了一个更强大的帝国——阿拉伯帝国。伊朗的这次灭国是伊朗人心中永远的痛，因为不仅地盘没了，连信仰了几百年的拜火教也让伊斯兰教给取代了。所以在伊朗有这么一个说法，叫萨珊之后再无波斯。所以你想激怒一个伊朗人，你就说他是阿拉伯人，他保证跟你拍桌子骂娘。不过这个时候还不是伊朗人国运的谷底，因为这个时候的东方也在经历巨大的变革。就在罗马帝国和安息帝国单挑的时候，咱们正在经历魏晋南北朝的大乱世，这就导致塞北草原的牧民突厥人建立的突厥汗国迅速壮大。没成想，在阿拉伯帝国崛起时，咱们的隋文帝杨坚统一了中原，和之后的唐朝轮番吊打突厥汗国。突厥除了归顺唐朝的，剩下的人只能跑到中亚去欺负那边的伊朗人。所以这个时候，世界上只剩下了强盛一时的阿拉伯帝国和更加强大的唐朝。两方在中亚爆发了横罗斯之战，3万打20万，阿拉伯帝国小胜。就在两家还不确定鹿死谁手的时候，大唐发生了安史之乱，终结了大唐的国运。但阿拉伯人也没能笑到最后，因为穆罕默德的离世，阿拉伯帝国也陷入了一片混乱。这就是著名的4大哈里发时期，什么赤橙红绿青蓝紫，多方势力犬牙交错，还有逊尼派、什叶派在那里死掐。突厥人一看，这个混乱的时代，只有我才能结束它。当时的阿拉伯人哪里是这些游牧民族的对手？没过几天就被统一了。在突厥人的统治下，伊朗人可以说是生活困苦，民不聊生。他们为了反抗压迫，还建立了一个刺客组织，叫做阿萨辛，这就是刺客信条的灵感来源。
被称为世界上最早的恐怖组织。伊朗人以为这就到头了，不，还有更糟的。13世纪，也就是咱们的南宋时期，终极战争激起蒙古人来了。成吉思汗的孙子序列兀西征，他就听说伊朗这边恐怖组织挺猖狂，说这点事儿交给我来办。他的办法特别直接，一点不绕弯子，一个个去分辨多麻烦啊！直接把城里人都杀了不就行了吗？屠完城之后，这地方就开始闹瘟疫，差点让伊朗整个民族都灭绝了。这也是伊朗历史上最黑暗的一页。可以说，蒙古大军打到哪儿，城市就变成一片废墟，人口一下子少了很多。那为什么蒙古军队这么厉害呢？因为他们吃的东西就相当于咱们现在的压缩饼干。早上骑上大马，人手一把牛肉干，在外面拼杀个7天7夜，那牛肉干还没嚼干净呢，那老康饿了。而且他整的牛肉干别人还整不起，因为他带的都是别人家的牛，出门时带的那一把是自己的。而且他们是游牧民族，和农耕文化不一样，军队在前面打仗，老婆孩子带着蒙古包在后面跟着，所以越打人越多，而且人家根本不想家。咱们的农耕文化是，比如你家是黑龙江的，你要去河北打架，那时候还没有高铁这种交通工具，光走到河北就得花上好几个月的时间，这仗还没等开打呢，说不定你心爱的初恋小芳都已经改嫁别人了。而那些游牧民族就不一样了，整个蒙古包带着家一起走。说白了，人家蒙古骑兵早上出去打仗，晚上下班回家走快点，吃饭都能吃上一口热乎的。而且他们的部队一人2匹马，就他跟你对拼，他一刀补你马上了，你一刀也补他马上了，人家马上又回去换一批新的，所以你怎么跟他玩？总之，成吉思汗建立了世界上最大的帝国——蒙古帝国。随着时间的推移，蒙古帝国逐渐衰败，这群被蒙古人加持过的突厥人变得更加厉害，又跑过来统治了伊朗好几百年。伊朗人民在被阿拉伯人、突厥人、蒙古人、突厥人轮番统治下，到了16世纪，萨菲王朝崛起了。这萨菲王朝号称波斯第3帝国，自称是萨珊王朝的后代，想沾点古波斯的光，还说自己跟穆罕默德有点亲戚关系，想沾点宗教的光，主打一个混血身份，让各方势力都挑不出毛病。后来为了避免宗教冲突，把什叶派定为国教。伊斯兰教主要有2大分支，一个是什叶派，一个是逊尼派。这2派的核心教义其实差不多，主要的分歧就是谁来当老大。什叶派比较认死理，必须是穆罕默德的后代才行，血统要纯正。逊尼派就灵活多了，只要是穆斯林，德高望重，有本事大家认可，你就能当领袖。血统那东西能当饭吃吗？其实伊朗这一招挺绝的，别看伊朗成了什叶派的大本营，跟周边逊尼派为主的阿拉伯国家格格不入，但它也形成了自己独有的凝聚力。所以他为了彰显自己的功绩，自封为万王之王，听着挺唬人的。其实这个时候的国土比老祖宗小多了，主打一个精神胜利法。时间来到了18世纪末，在伊朗的少数民族土库曼人里，有个叫阿加穆罕默德汗的人正在猥琐发育。这哥们儿童年过得特别惨，先是家道中落，又被卖到宫里当了太监，但他聪明能干，16岁就当上了太监总管。他先是推翻了赞德王朝，然后就开始慢慢吞并伊朗地区，建立了凯加王朝。虽然它成立的时间比咱们的清朝晚了100多年，但是结局跟咱们的大清是一模一样，都是由少数民族建立的国家，也都遭到了俄罗斯的压迫。随后西方开启了大航海时代，所以俄罗斯和英国一个在北边，一个在南边，一个在陆地，一个在海上，把伊朗夹在中间一顿猛整。不平等条约是一份接一份的签，土地是一块接一块的被割让。这时候的伊朗可以说是惨得不能再惨了，只剩下一个没人要的伊朗高原了。直到1908年，一个更大的噩耗来了，在波斯湾发现了大量的石油。对于当时的伊朗，这可不是石油，是灾祸，是唐僧肉。你说这肉都到嘴边了，俄英2国自然是不能放过的。他俩一合计，就把伊朗给瓜分了，北边归了俄国，南边归了英国。随后美国一看，你当我石油半生矿的外号是白叫的，他也从中捞到了一些好处。他们几个人还互相约定，只在这个地方赚钱，坚决不动手打架。你就说哪有这么欺负人的？结果没过多久，列强之间狗咬狗的一战打响了。奥斯曼帝国变成了浪漫的土耳其，俄国这边10月革命后成了苏联。英国人一看苏联现在根基不稳，他就想利用伊朗作为跳板去攻击苏联。这个举动彻底把伊朗人惹火了，说你也太不把我当回事儿了，于是大规模的起义就要誓死捍卫。
英国人一看这可不行啊，我就是来求财的，就安抚伊朗人说，你咋这么开不起玩笑呢？你可是我最好的兄弟，我来帮助你独立。他赶紧挑选了一个叫李萨汗的青年军官当了代理人，建立了巴列维王朝。英国人想的可好了，小年轻好拿捏，结果让李萨汗给他摆了一道。他先是利用英国废除了和苏联之间的不平等条约，然后很快又和英国分道扬镳，在1935载正式改名为伊朗。但他心里也清楚，想在国际上混，没有靠山是不行的。回头一看，德国那个小胡子最近风头正劲，再仔细一看，德国的万字旗不就是我们拜火教的标志吗？这不得手拉手一起开开心心做旗友吗？伊朗也不傻，他知道先观望一下，看看德国到底是个什么成分。结果这二战打响，德国太猛了，半个地球都让他给捧了，他就开始秘密的给德国送秋波。咱都知道世界上没有不透风的墙，这事儿就让英国和苏联知道了，他们俩一琢磨，我斗不过德国，还收拾不了你吗？先是偷偷支持阿塞拜疆的分离势力，这个举动导致一部分阿塞拜疆地区从伊朗分裂了出去，最后变成了阿塞拜疆共和国。1941年又把李萨汗赶到了非洲，让他儿子巴列维接替了王位。让他俩怎么也没想到的是，他比他父亲更加冷酷无情。上台后的首要行动就是向美国示好，接着以极快的速度清除了英国和苏联在国内的剩余势力。而伊朗的石油有了美国这个大买家，让国家变得越来越富裕强盛。有了钱之后，巴列维大力推进改革，推行世俗化和现代化政策，又大力发展现代工商业，让大量的农村人口进入城镇，甚至还给了女性参政权。这就是著名的白色革命。整个国家在巴列维的改革下一直是风光无限，但欣欣向荣的背后存在了一个天大的隐患，就是这巴列维步子迈得太大了，一下子扯到了蛋。你想发展现代化经济，进行土地改革，那肯定要得罪农村的地主老财们。再加上随着经济的发展，很多国有生意变成了王族的私产，这就引发了穷人的不满。你想推行世俗化，肯定就会跟伊斯兰的这些传教士有矛盾。而在伊朗，伊斯兰的什叶派已经根深蒂固，强硬的世俗政策加上上层的西式贵族生活，更让民众极度不满。这些东西有一个就够他受的了，他直接给占全了。再加上他有明显的亲美属性，就导致穷人恨他，富人恨他，中产阶级也恨他，基本上把能得罪的人都得罪了。但这个时候的巴列维已经深陷在自己勾画的伟大蓝图中无法自拔了，就连自己的大哥美国都不想服了。他觉得自己马上就要完成雅利安民族的伟大复兴，恰巧这个时候国际油价暴跌，美国的越战还打输了，他就趁着美国国力不行的时候，大幅度提高了石油价格，彻底得罪了美国的尼克松总统。这时候的伊朗民众情绪已经快要爆发了，有个叫霍梅尼的人站了出来，直接点燃了这个火药桶。这个霍梅尼是做什么的呢？他是伊斯兰教什叶派的领袖，他成了捍卫民族独立和伊斯兰信徒的双重卫士。他通过录音带发表生动的言论，并严厉斥责巴列维是美国的走狗和伊斯兰教的叛徒。他几乎得到了国内所有阶层的支持。美国为了报复巴列维的背信弃义和敲诈勒索，也在暗中支持霍梅尼。1977年，失业工人和伊斯兰教士开始发起抗议活动，而霍梅尼则在巴黎坐镇指挥国内的反抗运动。1979年，巴列维王朝被推翻了。就在同一年2月，霍梅尼一看这情况，觉得这事儿稳了，他才动身返回伊朗。面对成千上万来迎接自己的信徒，霍梅尼承诺教士不会干预政治，所有老百姓都高兴地欢呼雀跃，觉得伊朗这回可算是找对领导人了。然而仅仅在几个月后，霍梅尼就性情大变，他利用自己无与伦比的宗教威望，推动了全民公投，建立了伊朗伊斯兰共和国原则，即最高宗教领袖是国家领导人，军队统帅，拥有最终决策权。接着，霍梅尼清洗了曾经的革命战友，包括左翼自由派，组建了只听命于最高领袖的伊斯兰革命卫队，镇压所有反对他的人。社会政策全面倒退，女性重新被强制佩戴头巾，禁止女性上大学，西方文化被全面禁止。一个初步现代化的国家几乎在一夜之间被强行拉回了政教合一的神权轨道，随后又切断了和美国的所有外交关系。他的做法直接把美国给整懵了，说你们这是遗传吗？一气之下对伊朗展开了长达几十年的经济封锁。这边的伊朗正在开历史的倒车，隔壁邻居伊拉克的萨达姆觉得伊朗刚完成革命，国内比较虚弱，想趁机占点便宜。1980年两伊战争爆发了，
这场战争可以说是二战之后人类最残酷、最血腥，也是最具有破坏力的一场局部战争。伊朗那边靠着宗教狂热和人多势众，发动了人海战术，甚至让少年儿童组成烈士旅去趟地雷阵。反观伊拉克这边用的是毒气弹、无差别的导弹袭击。这场长达8年的艰苦战争，导致了100多万人伤亡，近万亿美元的财富化为乌有。尤其是遭到封锁的伊朗，更是雪上加霜，经济直接跌到了谷底。得等到1989年霍梅尼去世，新总统才算是又把重心转回到了国内，开始大力发展国内的经济。他明白，光靠石油是养活不了伊朗的8、9千万人民的。同时，两伊战争也让他明白了，弱国无外交，必须枪杆子硬，你才能有发言的机会。没有强大的国防，在这个虎狼环伺的中东，就是待宰的羔羊。尤其是在被封锁的情况下，求人不如求己。他开始让自己的军工独立，主要是他也被人封锁了，他想买也没人卖。随着这么多年的低头搞发展，皇天不负有心人，还真让伊朗给整明白了。不知不觉中，伊朗的工业实力已经是首屈一指了。虽然整体技术水平跟顶级玩家有差距，但在被封锁的条件下搞成这样，绝对算是逆袭。而伊朗深知单打独斗不行，利用自身什叶派领袖和军工援助，在周边扶持了一批小兄弟和盟友，形成了所谓的抵抗之湖。去年12月份反击以色列，很大程度也是因为小弟们看着呢。之前以色列炸伊朗使馆，伊朗就挂了个复仇黑旗，想让以色列道个歉了事儿。可结果以色列连个象征性的道歉都不想给。伊朗一次次的战略忍让，让抵抗之湖的小弟们心里直犯嘀咕：老大哥是不是怂了？这队伍他还能不能带？臣等正欲死战，陛下何故先降？网络上的谣言更是传得沸沸扬扬，说伊朗要投靠美国了。所以12月份那次上百枚导弹和无人机砸过去，就是砸给以色列看的，砸给美国看的，更是砸给所有黑粉和小弟们看的。老子还是那个硬骨头，这支队伍我还能带。然后时间就来到了当下美伊对哈梅内伊的斩首行动，这里我就不说了。虽然说伊朗的近代史和我们走出了2条不一样的路，但伊朗人有自己的骄傲，有自己的辉煌历史。虽然周围地区都被阿拉伯人同化了，但伊朗还是伊朗，不是阿拉伯。当年伊朗的伟大之处在于，它能以区内陆山地接连占领印度和中亚，发挥了自己十字路口的优势。但也正是这个优势，伊朗衰败之后就成了虎狼之地，变成了最方便的秀场和争夺对象，这就造成了持续2000多年高开低走的局面。虽然伊朗的路我们不一定认同，甚至觉得很难理解，但一种思想能成为一个国家的基石，绝对不是瞎说的。抛开政治不谈，伊朗本身是一个特别有魅力的旅行胜地，那里有辉煌的波斯帝国古迹，有热情好客的波斯美女，同时它对咱们特别友好，一面是咱们不像西方那样欺负它，另一方面伊朗被封锁这些年，大量的基础设施、生活物资甚至部分的军工技术都离不开咱们的帮助，可以说是患难见真情。很多伊朗人都知道这一点，等哪天中东地区真的和平安定了，咱们真的可以一起组个团去伊朗看看，亲身感受一下这个古老又复杂、充满历史故事又有点矛盾纠结的可爱国家。它就像一本特别厚的书，里面写满了民族的自豪和历史的伤痛，传统的坚守和现实的变通，每一页内容都值得咱们慢慢仔细品读。艾丽，你看我们中国汽车，长安汽车。对，你看看我们从18年被制裁之后，所有其他国家的品牌都撤了，只有中国品牌支持我们伊朗。